者罗子欣高雄报道，灭火器九度参战大港开唱，也是主唱杨大正当爸后首次回归大型音乐季，老婆小孩都爱相随，谈及心境上有何变化，他表示在故乡开唱心情很放松，没有时摸不同，不过这也是他第一次带女儿多多参加音乐季，觉得大港很适合一家大小来走走，他们到表演前都各自有行程，雨辰、皮皮、无敌都有来看表演。灭火器昨晚于南霸天舞台热力开唱，歌单超诚意，演唱《海上的人》《人生》《夏天结束以前》的11首人气歌曲，还找来血热果汁机主唱 GIGO 合唱《嗜酒》，将歌曲后半段的嘶吼完美呈现，令观众热血沸腾，挥舞摇滚大旗，还不断出现人体冲撞的盛况。大正表示，今年大港超爽的，我们不要讲太多话，要你们把体力都用光。最后他真挚地说，身为高雄人很骄傲，大港开唱永远是我们最喜欢的音乐季。灭火器大港开唱，记者陈义宽社。灭火器大港开唱，记者陈义宽社。